第一组让我们有请的是宋茜、陈星旭、老秦和雪琴。哎呦，来厉害了！你们这个组合叫什么名字啊？我们这个名字非常响亮，非常响亮，非常响亮。说啊，别羞耻啊！名字叫两男两女组合。哇哇哇！两男两女，两男两女。好，请表演。不开始我们的表演，不开始我们的表演了。加油！刚学的，太吓人了，太吓人了。我才叫刚学的吧？加油！朋友们，加紧干！马上就要过年了，都没对上，没对上一点。朋友们，天哪，我觉得我们很拉垮。哎呦，一个奖，所有困难都敢翻。而且年终奖翻倍！哇，好棒！哇！太精彩了，所以在这里呢，希望大家龙年职场上所有困难都敢翻，升职加薪不加班。你们为什么走？你们为什么走了？我开始因为倩倩和雪琴，我开始好期待的，因为你们跺脚，我就哎呀憋大招了，跺完之后下来了。我说句心里话，我人生当中第一次亲眼看到别人在现场跳科目三和呱呱舞，跳拉了。哇，你是主舞大人哎，朋友，啊，我跟不上，我真的忘了。我们刚开始觉得我们的竞争对手有宋茜，我说完了，我们压力好大，结果宋茜从头到尾就走了。确实我们也没有想到最会跳的在那儿就跺脚，是我们的主舞担当。对，而且重点是倩倩她为了表示对这个舞台的尊重，她跺了一下脚之后觉得得稍微再投入一点，就开始撅着。眼前套贡献上表情包，我的妈呀，对，是一个很有细节的表演啊。这是我们今天第一个表演，我问一下后面两个演出是照着这个标准是值得期待还是大家大差不差？我怎么说呢，看完他们演了，我们一点压力都没有了，都没有了。好，我们第一组的这个两男两女请休息。好，请休息。太不容易了，星旭，不容易不容易不容易，为了做点巨宣。享受表演，享受舞台。下面一组呢是有林一、周也和武艺，你们的团队叫什么名字？我们团队叫武艺字也动心。对，武艺字也动心。武艺怎么坐那么远？武艺怎么坐那么远？没有，因为这盘没有我。他表演表演心动。过年的时候就是爸爸表演，现在还不上台，好吧？有请林一和周也，欢迎两位。
唯一的参与就是组合的名字哈。接下来就有请林一和周也撇开武艺带来的浪漫对唱《那一刻心动》。于是那一刻心动，我开始心动，彼此萌萌又懂懂。好有信念感。所以那一刻心动，徘徊的心动，持续很久很久。难道傻傻的问我，你是那爱他吗？我想过很多理由，却都没能说出。傻傻的问我，那一刻对他心动，或许是因为他在我身边的每一刻。那一刻心动，我们的心动，彼此选择不放手。每一个心动，每一次心动，持续很久很久，持续很久。所以每一个心动，所以每一个心动，因为那个心动。其实还挺好听的，这舞还挺难跳的。所以每一个心动，所以每一个心动。或许在以后平凡的生活，安安静静慢慢走。那也很快乐，有台阶也是很快乐。那就想着首歌。这个祝大家新年桃花朵朵开，爱情甜蜜好运来。好棒，甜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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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很棒，我喜欢第一次。麦都还在腰上，声音都已经出来了。林一还有明明有台阶要走那么高的坎儿。你自己腿长没事，周也差点跌了。这是个小品是吗？ Yes， 我们是情景戏剧。吴一喜欢这个表演吗？特别喜欢。心动了，心动了，心动的我好酸呐、啊。他们好甜，你好酸，对不对？好，谢谢我们周也，谢谢林一，谢谢。好，最后一组了，就是我们这个一起摇太阳这一组。你们有名字了吗？有啊，你们叫什么？因为我们是三朵太阳 花，所以我们的组合叫三羊开泰。哦，也是一个龙年的吉祥话，对不对？是。好，你们要做什么样的表演呢？是一个反正很热完整的表演，很热情。前面的也还行。说谁不完整呢？谁不完整？前面的比较碎片化哈，我们的比较完整一点。我们完整一点。来，上家伙开始。最后先这样。先走右边哈。对。这样啊，先走右边吗？不是后退吗？现排啊，后退的。你们说的完整是从排练我们就要开始看，是不是？太完整了点吧，这也。这是第二个呀。从学开始，从学，我们都快学会了。加油！那么接下来我们第三个小节目，一起摇太阳。看你们几个表情，你们是假笑，全是假笑。新的一年，摇起来，摇摇摇，摇来摇去，摇碎点点的金黄，手牵来一片梦的霞光，摇来摇去，摇碎点点的金黄，
手牵来一片梦的霞光，南方的小巷推开多情的门窗，年轻和我们歌唱，年轻和我们歌唱。摇来摇去摇着温柔的阳光，衬托一片梦的衣裳，古老的都市每天都改变模样，年轻和我们奔放，我们一起来摇呀摇太阳，不要错过那好时光，别说话，心儿随着晨风在蓝天上飞翔，太阳下是故乡，我们一起来摇呀摇太阳，我们一起来摇呀摇太阳，不要错过那好时光，心儿随着晨风在蓝天上飞翔，太阳下是故乡，祝大家龙年身体嘎嘎棒，我们一起摇摇太阳，然后都不等我们。哇，不要喊了吧，这不用补录吧？好累啊。很完整，确实很完整。完整吗？很完整。鹏鹏，你后面那个跳完了以后啊，就这个是不是我刚被打了一下？我跟你们说，更西绝对值得一个千万直拍，从一开始音乐下去，像那个幼儿园表演节目那种。对对对对对。舞台状态特别好。我觉得鹏鹏整个的精神状态让我想起有一年的邓超老师。在春晚舞台上啊，那就是去年嘛，他非常的开心，终于找到舞台的感觉。你知道他，你的动作比他们幅度都大，是真的。确实，有一下都踩到我的脚了。在春风在蓝天。然后更新，因为这个调比较适合男生，更新想要踩进去不太好找调，是不是？你尽力了，你尽力了。这个表演是从健康向，对不对？没错，对对对对，聊了各种东西。新的一年就希望大家身体健康，身体是所有事情的一切，好吧？基础要打好。嗯。